咱每一天都是共款伫这个环境中啊，心汇合在一起，用心啊，体会不同所说的教法，每一个字啊，每一句话，都是伫咱日常生活中，毋知有甲咱的生活脱离也无，凡若离开咱的生活，那就毋是正确的法路。生活中若无有法啊，嘛毋是叫做真修行者。法啊，在生活中无有离开呢，咱伫生活的人事物、是是是非，咱分析清楚。事是安尼，理呢是无处不在，事上呢是千变万化，却是理呢还是稳稳在在，本来就有，但是咱爱用心体会。那今仔日无量义经啊，也是安尼讲：非清非红非赤白啊，非红非紫，种种色，界定非。界地见性，佛的发心清净，伊无相，望袂着啊，看袂着，偏袂出，却是呢，伊的道理啊，还是真正的点睛，毋过。伫咱的生活中无处不在，伊就是无色无相，所以毋是有啥物物件会去污染着伊。咱的佛性只是被无明遮盖，毋是去互伊污染去，亲像天上啊，乌云。伊会热日热月啊，乌云啊过去了后啊，日甲月呢是同款啊。该是日头太阳出的时，啊就是太阳的光啊；该是月亮出的时，那就是月亮的光啊。无管伊云什么时阵出来。伊呢，只是该遮盖，并无有污染着伊。虽然人的本性原来是清净，啊，本性啊就是道理，啊，道理呢叫做发心，觉悟了后的道理，那叫做佛发心吼。安尼呢，清净啊，因为本来就是清净啊，所以呢，毋是用色相染着伊会着。下面落来呢，就是讲。界定慧，界地见性，界定慧。大家人嘛是真清楚啊，咱定定都伫咧讲界定慧，爱修三无六学，三无六学啊，那就是界定慧。界啊，会当保护咱的心界
那就是放飞自我。咱的心，咱的心啊，恶的呢，咱会晓提高境界，唔通受外面的境界，甲咱有限，咱的身躯呢就去做恶啊。有了解，伊就会当放飞自我。那定呢，咱激发心嘛。就发宏愿呐，发心立愿呐，爱有定啊，咱的心啊，那是无定性啊，自然嘛是会受外面的境界，真紧都甲咱诱惑出去。咱伫日常生活行动中。待人接物，外面的境界一来啊，有虾米款的事，上现前的事，咱会去困扰着咱的心无？会去恐慌无？会去退却的心啊未？咱若无这是定啊，咱的心都是对安尼伫咧走，所以咱应该呢。定力啊，咱爱用智慧吼，那爱搁再呢，迄个慧界定慧吼，咱若会当启发了慧，自然呢，咱就会当分别啊是非，咱才会清楚自然啦，咱就无聊吼，这无聊都是无老实。平时就是甲逐个人讲，咱得到戒，爱有戒无聊，就是修持好咱的戒。有定呢，发心立愿呐，咱来修持咱的定，这个是定无聊。咱已经会当体会到分别世间的思想，咱决心呢，游戏人间啊，专心救济啦。为天下众生的苦难去付出，咱一心无退转啊！这叫做慧，慈悲顶观，会当慈悲啊，是甲众生平等观，这呢叫做慧无量吼，安尼叫做三无量学啦。啊，若搁再加。解定就是解定慧，解脱知见，安尼呢是分成了五种吼。这五种呢就是功德的法。那功就是内修，德是外行啊。那有内修外行，安尼呢，才当成就佛心，叫做五分法身。一直甲大家人讲，发心就是道理啦。第一项解发心，就是讲如来的三业吼，离一切过失。什么是如来三业啊？心口意，佛陀呢开口就是说话啦。那心呢？已经清净啦，那意念呢？那当然啦，就是伫智慧中，这三业都拢总清净啊，都离开过失啊，心未犯过吼，口说法无犯错啊，那心呢，就是
清净，这就是佛陀啊呀，三业清净，离一切的过失。第二呢是定的发心哦，也就是讲如来真心寂静啊，离一切妄念嘛。佛陀的境界当然咯，心都是寂静啊。佛的心呢，就是用的真心寂静。所以啊，咱开头定定伫咧讲，寂静清定，自现希望。这就是佛啦，佛陀的心境哦。那第三呢，就是慧发心呐，就是如来真谛圆明，通达诸法性相。如来的谛一性圆明啊，这一性圆明会当照贴乾坤一切人事物理，咱人人都有这一性清净的本性啊。佛陀呢，伊的清净本性，这个谛呢已经圆明啦。台湾经谛这面的心境呢，已经是清净圆明，已经通达性相，所有呢性相拢总会当通达。相呢都是人事啦，性呢就是道理吼。所以啊，性是摸袂到的啊，但是相呢是看会到，看会到的呢，都是包含啊一切人事物，其中无离开迄个理吼。所以啊，事理那会当汇合圆融啊，这呢才是法通达法性吼。用咱原来清净的智慧，面对着因缘众生人事物，迄个道理，咱透天啦。这就是慧发心。第四呢是解脱发心。人间呢思想真多啊，烦恼的代志嘛真多，但是呢，佛啊，伫这个人事物中，未受烦恼所给困扰着啊。佛陀呢，为一大事来人间啊，希望会当一一叫醒众生，这个觉性爱清醒起来。但是众生呢，是不是已经体会到啊呢？是不是有觉悟无？是不是发有入心无？这是伫因缘众生啊，觉悟的呢，就是自性明了；无觉悟的呢，也阁是受烦恼污染。污染的呢，是也阁伫凡夫。伫佛的心啊，并无有受凡夫的污染所污染着吼，所以伊还是解脱啦，还是要来指导迷茫众生的道路，所以伊的心并无有受污染，所以叫做解脱。如来的心呢，解脱一切的系缚吼，这呢就是解脱的发心。第五呢，
是解脱知见的发心，唔只是解脱啦，搁在知见啦。所以如来既有了知自己会当解脱的智慧吼，那了知就是明明了了啊，完全都会当体会了解知见，拢总知影自己已经呢是解脱的智慧吼，嘛要搁再解脱，使令人人呢也会当解脱，这就是咱得要用功，得要了解，所以呢，咱必定爱具有啦，即五分的法吼，戒定慧、解脱、解脱知见，这都是咱应该爱学，这叫做五分法身。法就是道理，五种呢的道理啊！啊，这道理呢是佛的性吼，人人本具啦，在佛不净，在凡不减吼。那这就是咱五分法身的道理，希望大家人会当体会，会当了解。接落来呢，《法华经》啊，就是讲佛陀啊，呀，对，在法华会上开始先讲无量义经啊，无量义经了后，伊就立无量义处，无量义处，迄个理啊。一直讲过去，就亲像一面的清镜，这面清净台湾景致啊，那呀，静坐落来是观照一切，所以现已变相哦。第三位呢，静中啊，发光啊，所以佛放微间光。微间大家知影，别互相讲啦。佛陀呢，32相之一吼，是别互相讲。伊伫目眉甲目眉的中间呢，有一撮的真幼嫩吼，这个毫芒吼，这个毛，那实事呢啊，有了。光啊，会感觉到伫这个目眉之间呐，它就是好亲像有一个白绒的毛，伫迄个所在，它要发光吼，这是咱凡夫所无的啦。但是呢，对佛呢，伊的32相中间呢，就有安尼的形象，真特别。所以佛眉间有别。毛就是白毫吼，内外显铁啊，如白琉璃吼，完全有酸啦。其实，迄个门你安尼甲看起来吼，好像呢，就亲像咱迄个白琉璃共款，会当闪光啊，看起来就是有转啦。有旋转的形态吼，所以这是佛要说《法华经》的以前呢，伊有6随现前吼，互相讲呢，就是其中的一项。那这6种的随相啊，作为要开经的处事，佛道堂每一尊佛啊，若是要讲《法华经》，拢是共款。前面啊，2万日月定明佛，
敢唔都是拢共款呢？所以佛佛道同，特别讲法华经的以前，一定呢有六种随相现前，这是讲经的处事哦。开始要讲大圣经啦，叫做法华六随事，就是说法随、立定随、悟化，或者是地动心喜。伫迄个大众中，拢总大家人真欢喜。六随呢是三世十方诸佛，欲说法华经。所必定实现的教化，不多的心理，只敢若为一大事因缘，为因缘众生伫迷茫颠倒中啊，就是因为众生迷啊、颠倒啊，所以呢，众生做真多的共业。有了共业啦，就会引起了天地多灾难呐！佛陀来人间呐，就是敢若为了这一大事，那无有救心啦，啊，要救心呢，都要透彻了解道理吼。所以佛陀只是来散播这个道理。互人人会当体会人间的一切烦恼啦、甲烦呢，一点仔都无有染着着，这就是佛。所以称为宇宙大觉者，所以呢，称为人天大导师。所以咱特别学佛，就是爱学一点，请大家人时时。爱多用心啊！